零下20多度的弗雷尔卓德，男人正驾驶着自制的老爷车，带着猎犬冒着暴风雪前行。考虑到即将进入雪山高海拔地带，阿克便在一片平坦的空地停车，来到车尾开始搭建自己的房车露营地。他将折叠的楼梯取下，方便自己和狗子的上下进出。接着将可伸缩的帐篷结构进行升降。一旁的狗子也是没有帮忙，只顾着看阿克搭建。为了遮挡此时凶猛的暴风雪，阿克将狗子放回车内，并把车尾后备箱四周的门帘放下，保证房车帐篷风雪吹不进。由于弗雷尔卓德的温度很低，零下几十度的低温，需要一台燃烧的壁炉维持温度。阿克将车内的自制壁炉取出，并接入一根长长的排烟管道，直接伸出帐篷，并通过绳索的拉扯和固定，把不锈钢管牢牢固定在房车上。完成了营地的初步搭建后，男人拖着装备出发，一路冒着风雪前行。猎犬狗子也是为了保护阿克的安全，一直为男人打探四周的情况，也是非常尽心尽力负责了。在到达进入雪山的入口前，男人便放下塑料的底部，在四周利用地钉加固，扎入雪层冰块之中，把帐篷布牢牢固定，变得稳如老狗。接着阿克利用钻冰工具打出一个窟窿，可以取用干净的冰块和冰水，同时可以利用这个小洞口，借助钓竿在这里钓鱼。虽然装备看似简陋，然作为露营2年半的阿克来说，这点还是手拿把掐。狗子也是在一旁耐心等待，等一条美味小鱼上钩。在等待的时候，阿克组装搭建好折叠的露营桌，并在一旁点燃小炉火，为自己和狗子生活取暖。阿克切好大葱，并放入锅中加热煮熟，为上钩的鱼儿做好准备。接着切好香肠片，放在炉火上烤一烤。虽然狗子在一旁早已等不及了，但也还是故作矜持，眼睁睁看着锅中的美味越来越多，眼泪都要从嘴角流下。随后他收起鱼竿，果然没有上钩。不过阿克的一大锅海鲜番茄汤已经完成，可以在炉火旁享用美味，属实是惬意又享受。吃饱喝足后，阿克虽然没能成功钓上鱼，但也是享受了一下野外露营的快乐。收拾好装备，重新回到房车营地，一路上狗子依旧非常快乐。虽然没能吃上大餐，至少也看着阿克吃完。回到营地后，男人把露营装备放在车底，并躲进车尾的帐篷之中，将壁炉内的炉火点燃。随着炉火的燃烧，帐篷内就变得非常温暖，收集的柴火充足，也足以在这里度过一整晚，并由狗子保护男人的营地安全，躺在车里早早睡去。第二天一早醒来，夜晚阿克和狗子遭遇了一场暴风雪，让男人彻夜未眠。虽然有炉火，但依旧是非常寒冷。一早起来后，今天的风暴没有那么大，阳光却是好了不少。于是阿克将房车露营装备拆卸，并把四周的窗帘卷起，降下伸缩的支撑杆，拆卸楼梯，收拾好装备，带着狗子继续驾车深入雪山，踏上阿克的露营之旅。